嗨，朋友们，现在已经进入到秋天的后半段了。这段时间，很多人容易出现干燥的情况，比如说鼻腔干燥、皮肤干燥、大便干燥，甚至有人会出现容易咳嗽和嗓子痛的问题。其实这些呢，都跟秋天的燥气太过以及自身津液不足有关系。只要我们做好滋阴润肺的工作，这些症状都能得到有效的改善。接下来我就分享3个非常有用的方法。第一点就是要多吃一些滋阴润肺的食物。大家想一下，进入秋天之后，空气是不是越来越干燥？当这股燥气太过，而我们自身津液又不足的时候，就会出现浑身干燥以及呼吸道方面的问题。滋润我们皮肤的油脂、鼻腔里面的分泌物，这些呢都可以称为人体的津液。它们除了有保湿的功能以外，也是我们人体非常重要的免疫系统。所以秋季大家一定要多吃一些滋阴的东西，这样的话我们皮肤才会看起来是水润光泽的状态。另外呢，不容易出现嘴唇干裂、大便干燥这些问题。秋季滋阴润肺非常好的一个食物是银耳。第一呢，因为它的价格不贵；第二，从营养学的角度来看，它算是一个超级食物，因为它同时富含了10多种营养素，而且它水溶性膳食纤维的含量很高，所以改善便秘养胃的效果非常好。第三点，因为它是性平的，所以男女老少都是可以吃的。像我自己的话呢，从入秋一直到来年的春天，我每一个周差不多要吃3到4次的银耳干。以前我的嘴唇是那种一到秋冬的时候就特别容易裂开的那种，可能一整天下来我要涂很多次的唇膏，而且用完面霜之后呢，整个脸还是会觉得有一点干燥。但是自从坚持吃银耳之后，这些症状得到了非常明显的改善，而且非常重要的是，多吃银耳的话不容易便秘。因为银耳和不同的食材搭配会有不同的功效，所以我特意准备了4个食谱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体质去挑选。如果平时容易干咳，嗓子里面总是有一股痰咳不出来的话呢，可以用银耳搭配雪泥。平时鼻腔跟口腔比较干燥，同时又爱便秘的人，可以用银耳搭配百合。如果平时气血不足、手脚冰冷、睡眠质量又不好的人，可以用银耳加上桂圆加上百合来炖煮。平时大便不成形的人，可以用银耳搭配莲子。在吃银耳的时候呢，有2点需要记住。第一点呢，就是感冒发烧的时候不要吃；第二点呢，就是不要跟黄芪还有人参一起服用。除了银耳以外，像山药、花生、芝麻、核桃、蜂蜜、桂花也有非常好的滋阴润肺的效果。如果你平时熬夜比较多，同时体寒、月经有淤血、脸上有色斑的话呢，平时可以多用这种干的桂花泡水来喝，因为它可以温经散寒、调养肝血。如果平时胃不好的话呢，那就可以多吃一点山药，因为山药里面含有非常丰富的粘性蛋白，它可以修复受损的胃黏膜。秋季养生的第2个妙招就是我们要少吃辛味的食物，多吃酸味的，因为辛味有提升肺气的作用，而秋天我们的肺气已经非常的足了，如果你再提升的话呢，就会导致肺气上逆，从而引起嗓子痛、干咳这些问题。所以这段时间像生姜、大蒜、洋葱、韭菜这些东西呢要少吃，同时像一些香辛料，比如说像辣椒、胡椒粉也要少用。相反，一些酸甜口味的，比如说像橘子、梨、苹果就可以多吃一些。第3点，平时大家可以像我这样去多拍打我们的手臂，因为呢，从我们大拇指的这个位置一直到我们手臂的这一端，它都属于我们肺经的范畴。那平时我们像这样去多拍打它的话，可以促进它的气血循环，那就可以改善因为肺功能引起的，比如说像容易咳嗽啊、嗓子痛啊，还有就是小便多这些问题。而且我在实际的运用中发现，像这样连续去敲打我们的手臂，大概2到3分钟以后，你会感觉你整个这边的肩颈全部都放松了，非常的舒服。如果你有肩颈问题的话呢，一定要试一下这个方法。好啦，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一些秋季滋阴润肺的小方法，希望能够帮助你们度过一个快乐的秋天。那今天就这样咯，拜拜。